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2月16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今仔日早起，咱先赶紧来关心中国扩大核武的威胁。美国华府智库战略国际研究中心甲麻省理工学院做台海战争的兵棋推演，这个是头一届加入核武的因素。15届推演的结果，中国是拍赢5届，那美军是拍赢5届。 国防部伫15号发布侦核强机4台次，其中飞过海峡中线2台次，国加上强舰6台继续伫台海周边活动，各军拢有严密的监控应处。中军这份伫咧台海西太平洋部署大规模的兵力，升悬台海紧张情势，也继续扩张核武。美军8研判，中共到2030年恐惊会有1000粒核弹头。美国华府智库战略及国际研究中心 CSIS 加麻省理工学院，模拟2028年台海战争进行兵推，第一遍来列核武，结果15遍兵推，美军竟然击退共军5遍。一旦两岸真的出现兵戎相见，美方是不是真的会出兵援持，甚至是以核子武器威吓中共，都是未知数。但是战场就在台湾，伤害最大的就是台湾2350万人民的生命。习近平也多次在国际场合提到核子武器用不得，我认为在台湾海峡使用核武器的可能性是接近于0的。有立委认为中共伫咧台海使用核武的可能性无大，不过兵推显示，中军7遍主动使用核子武器，有5遍成功占领台湾。中共伫咧入侵台湾办事无好的时阵，上有可能使用核子武器。兵推报告也讲，美军强化核子武器的能力无法度吓惊中共，或者认为加强远距离打击中国本土的能力较有效。特别是让中国他必须迫使他必须把这个作战能力转移回到本土去，防范美国的这种远程精准打击能力。那这样呢，就可能有这个吓阻中国这个军事行动的效果。兵推报告认为，美国应该甲盟友想出一个和中共停战的妥协方案。学者讲，咱国军也应该赶紧进行无人化自主系统的研发，包括无人机、无人艇，加强无对称作战的能力。记者综合报道。最新的消息，咱要来看台湾甲美国买108台 M1A2T 的战车，头一批38台昨昏是已经载来到台北港。今仔日透早开始，会由拖帮车载去陆军装甲兵训练指挥部。国军甲美国买108台 M1A2T 战车，第一批38台，15透早由长营火运载到台北港。15半暝，码头的起重机开始落货，拖帮车1点钟一批，分做4批载到新竹湖口的陆军装甲兵训练指挥部。这是国军伫让30年了，再一遍接装新战车，目的是要强化北台湾的防卫能力。其实我们的这个陆上的这个火力，其实都已经还蛮老旧的，那个可能精准度、机动力、火力各方面，其实都亟待强化。第一批战车伫透早驶出台北港，宪兵车队伫咧头前开道，为了机密，拖帮车顶头的战车拢用乌布砍掉的，只个人看到连啊加连啊大。M1A2T 战车的车身比国军现役的 M60A3 战车较低。尽量降低战车和敌人发现的机会。伫咧城镇作战地形较复杂，车身若较低，要通过桥卡或者是建筑物的时阵，机会就较大，增加作战运用的弹性。这个新的战车，当然它的这个机动力各方面都会好比这个原来的 M60A3要好很多。然后它的像这个，它强调说各种它这个车上这些像热水象仪啊，一些测距系统啊等等啊，就让它这个可以在这个确保它在行进中能够那个第一击就完成这个命中敌人。这批战车分做4批载离台北港，沿西滨快速道路，伫今仔日透早载到伫新竹湖口的陆军装甲兵训练指挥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双城论坛拜二就要起鼓，上海台办副主任李晓东昨昏带团去马坑坐电流浪游览。那上海副市长华元下昏就会来到咱台湾参加台北市府的欢迎会。那这论坛办煞嘛会换上海这边请假到，不过这一届独独无邀请民进党的议员，是引起正人的讨论。双城论坛即要举行啊！上海台办副主任李晓东率队的先遣团15早起先来到木沙，乘坐鸟空缆车坐风至南京，也学了台湾的地理。以前来过，今天来看一下。上次搭的感受怎么样？
那个时候来的时候挺闪的，还不错。先遣团一行人下晡到所在的正华饭店，拄好是17个双城论坛会场，警方烦恼讲有抗议的民众伫遮集合，已经伫饭店四周围准备障碍物。上海副市长花园有加16到台北，2港行程的参访公主破案园区、台北大巨蛋，昨暗时到圆山饭店出席台北市政府宴请晚宴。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到场，双方来互送礼物。这论坛是17个重点。中昼由上海市政府伫君悦酒店会请北市府，不过遭到民进党议员的质疑，讲所有宴席敢若邀请国民党甲民众党议员。这显然就是选择性的邀请。那请问蒋万安所谓的越有争议越要交流，不就是因此而破功吗？民进党的议员平常谈到对岸也都张牙舞爪的哦。那既然话不投机的话，何必来吃这顿饭呢？过去我们都知道，绿营的朋友们呢，对双城论坛是抱着一个反对的态度哦。那在没有获邀之后呢，那还是有一些意见的发表。那我觉得这方面是蛮有趣的。对3名一贯道信徒到中国比利亚海基会秘书长罗文嘉呼吁蒋万安伫双城论坛向中方关切这件代志。不过北市府是口说讲，海基会做袂到的，蒋万安会全力来协助。对此海基会回击，北京出版社总编辑傅查延和中共掠兵2年啊，轰掠所在就是上海市，所以蒋万安是不是要伫论坛提出呼吁赶紧来释放复查，甲一贯道信众是家己的选择。难道台北市政府是已经接管了海基会吗？那以后是不是蒋万安来兼任海基会的董事长，不让上海的这个台办主任来到台北？那这中间我们要去找谁沟通呢？是不是有一点自相矛盾、自相打脸的感觉呢？借这个机会，然后矮化台湾，来讲伤害台湾人民的这些话，或者做出不恰当的一个动作，我想这样子大家是不欢迎。国民党立委罗志强不满海基会无能力救人，批评民进党执政了后，海基会陆委会废不化，提案要求删减海基会明年1亿2000万块的补助款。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咱做回来关心天气。虽然今仔日冷气团受较减弱，不过各地天气也是真寒。咱做回来看温度。今仔日中部以北、东北部的低温是12度至14度。南部甲花东是15度至17度，日时的温度有小可回升。那台湾北部的高温是17度至18度，中南部甲花东是19度至21度。那离岛偏湖是17度至19度，金门12至17度，马祖是11至13度。受到南边分系上北的影响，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南部也有中部以北的山区是较会落雨。那其他的所在，偏湖、金门、马祖，拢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所来看昨昏举行的台北马拉松比赛，因为拄到大陆冷气团到位，不过面对低温，真侪参赛者是拢有家己的撇步。虽然讲今仔日的气温有小可回升，不过所来拜2甲拜6又搁有冷空气的到位，提醒大家要是爱穿好少。天气不稳定，庆声响了，参加比赛人就向前走。全台湾上大规模的马拉松比赛台北马15进行，拄好拄到大陆冷气团来。透早台北市温度14度，大家拢想办法保持温暖。准备一件这种轻便雨，薄的轻外套的概念，可以让自己在起跑前就是尽量不要失温这样。我穿这样的衣服，以前一点冷，可是运动一点就会不冷。要人特别打扮来参加，亲像是唔惊冷的地图人也来参加比赛。不过真多人是穿一领夹就开始走，到终点的时阵就赶紧甲关切切的换一领外套。受到比赛影响，有一寡路段封路，有一寡骑奥多拜的人讲天气这冷，一怪加洗一颗电加限风。他去南京东路4段，然后他就因为那边就封路，连人都不能过。一直绕骑起来，是不是感受就更冷？绕很远啊。那现在因为绕路要增加多少？要多加20分钟。那是北部温度计不能容量的万花亭，15透早上期温度1.3度，日头一照了，厝顶的水汽蒸发，一阵一阵的水雾气，袂输敢若是人间仙境。玉山气象站也结霜，敢若是伫咧山顶夜间烫霜。虽然今仔日温度会小可回升，不过这礼拜还有连续2波冷空气的外来，中度是我军大陆冷气团。
在17号晚上开始会是第一波东北季风增强或大陆冷气团南下，然后会持续到19号。那接下来20号是一个短暂的冷气团减弱的时间，21号会有另一波冷空气再度南下。那基本上在这2波的冷空气的强度都还是要再继续观察。台北气象站的预报温度大概就是在14度上下。今仔日透早，因为温度低，3000公尺以上的悬山有可能会落雪，路面也容易有结冰的情形。天气冷，大家出门爱穿较少咧，唔能去寒着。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90年来上强的气旋，即嘛是升长法国的伫印度洋海外属地，叫做马约迪岛，目前伤亡是真严重。当局的首长表示，目前死亡的人数可能有甲几百个人，甚至是上千人。法国总统马克宏讲，已经有动员派人去斗相共啊。气旋奇多伫咧定量时阵，阵风超过1点钟225公里，还佫落大雨，规社区会扫做遍地，死伤真惨重。经过评估，情形佫较惨重。C'est extrêmement difficile à dire. Je pense qu'il y aura certainement plusieurs centaines. Peut-être approcherons-nous le millier, voire quelques milliers. Que la tradition musulmane, c'est d'enterrer les personnes dans les 24 heures. Il sera très difficile d'avoir un bilan. 奇多扫过法国伫咧印度洋的海外属地马约特岛，岛上差不多30万的居民，大部分拢住伫咧铁皮厝，几多万人无家可归，无水无电。法国当局已经派一台军用运输机去救援。代理内政部长霍塔尤伊讲，所有简单起的厝拢已经倒去，死亡人数可能会真悬。C'est une situation vraiment exceptionnelle. Depuis 1934, il n'y avait pas eu à Mayotte un tel événement climatique qui. 总统马克宏伫咧访问科西嘉甲教宗方济各见面的时阵讲，法国会陪马约特的百姓渡过难关。顶礼拜5、13，拄则上任的前总理白狐以1点钟做单位听上新的情形，并且调开紧急会议。奇多气旋怎么是向内陆的方向刷震动？边仔南普拉省已经开始落大雨，虽然有侧风。会小可较细，不过马拉维南部一个较晚会瓦群的星巴灰，也有可能会落大雨、做大水。公司新闻黄云玲报道。各位乡亲，咱来看今仔日早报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南韩总统尹锡悦去予国会单席听质，由总理韩德洙代理总统。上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的党魁李在明提出由朝野组成国政协商的机制。国会甲政府共同参与来恢复国家的运作。南韩执政党国民力量党党魁韩东勋今仔日早起会宣布请辞，也这个党嘛面临分裂的危机。来看中国时报，因为台水公司亏损严重，鼓励民间参与公共建设，降低漏水的比率，这需要800亿的经费，所以即马按算加入受险业的资金，第2日伫咧国发会讨论方案。请台水选出漏水严重的所在，小规模来试办，费用由政府来支出。专案上紧可能明年实施，看效果会扩大办理。过来看自由时报，卫福部明年打算针对女性冷癌甲男性血癌的患者，提供冷冻卵子甲冷冻精子的补助，上侪补助10万块，按算超过5000人有符合这个资格。这个计划草案是已经送去卫福部，但送到行政院通过了后，就会当公告实施。继续来关心咱台湾少子化的问题，即嘛是愈来愈严重。今年出世的红婴仔，敢若有12万2000人，这是头一届龙年出世的红婴仔人数比虎年较少。不过，嘛有人认为讲，即卖少年人对囡仔的生想是较无遐尔要义。主要原因也是经济压力受大。伫即马有一个少年人认为，结婚生囡仔无过再是人生一定要经过阶段，而且就算是结婚，也无一定要生囡仔。可能觉得自己以后可能养不起自己，对，所以可能就不会想要再花钱再去养一个小孩。因为薪水太低，然后台北的房价又比较高，然后就没有钱，所以就不敢生。少年人无想要生，和少子化情形愈来愈严重，就连0年的效应也无法度改变这种情势。内政部统计，2000年0年拄到前一年，
迄年新生儿人口是30.5万人，比前一年增加3万多。2012年的零年新生儿有22.9万人，不过到2024年零年，累计到11个为止，新生儿只有12.2万人。伫今年零年总出生人口，竟然是比前一年虎年的13.5万人较少。台湾富山区医学会分析，现代人无啥注意囡仔生寿。主要是经济压力，最大问题是经济的问题。因为说实在的，现在的人要养一个小孩，真的花费的精神耗力非常的多。如果国家没有在这种生小孩上面很大力的去做一些补助，包括赋税啦、租房，甚至购物贷款上面，都能够做很好、很强力的补助的话，我想生育还是拉不上来。专家讲，台湾出生率甲结婚人数有关，伫台湾9成以上是婚生子女，所以建议政府要全力改善生育政策。譬如讲，提悬有薪的妇女的补助，一个未生前的补助，另外也会赶紧修改人工生殖法，让想要生未生的人会当得到帮助。记者综合报道。即马休官就伫要到啊，台大、台师大、台科大，也有清华大学、甲阳明交通大学，这5间学校即礼拜基本考考煞了后，12月23就开始休官，而且一路休到明年的2月14。这5间学校即届休官会当休58天，这嘛是有史以来休上久的寒假。因为今年开始实施一学期上课16礼拜这个制度，若正大、中央、甲台艺大等等的学校，嘛按算为后学年会开始实施。继续咱来看饭店的旅社欠工开放移工来做。不过，劳动部为8月底开放业者申请已经毕业的侨外生来做帮务人员，不过到今是拢无人来申请。导学者讲，因为即马真侪所在拢伫咧欠工，学生无一定会来饭店做。小林整理的帮务准备迎接房客大礼拜，要观光业、旅宿业复苏，帮务能力严重不足。欠工之下，旅宿业一直要求开放引进移工，也毋过劳动部8月底开放业者申请毕业侨外生，从事中介帮务员的工作，到达为止无人申请。业者表示，伫毕业侨外生的使用上有真侪考虑，所以向劳动部开放业者申请聘用毕业侨外生，爱接受大专校院，也是观光署等单位累计80点钟以上的实习训练课程，薪水爱达到3万以上。其实不是只有旅宿缺工而已，很多行业都缺工，所以侨外生他们在台湾工作的选择性很多啦。如果来这边读书读这么久，还是去做公务员，对他们来讲其实是没有什么吸引力的。业者讲，毕业侨外生伫台湾的工作选择侪，建议3管学会当合作，由学校开设专班，吸引想要担任旅宿业中介人才的侨外生来读册。毕业了后，互业者直接聘用。侨生表示，若要留伫台湾，薪水爱会当负担伫台湾的生活开销，也爱考虑到人生的规划。我们如果留在台湾的话，我们所需要的那个基本开支、生活费，那个防务员是不是能够支撑？我觉得主要要看那个行业别的收入，才会选择要不要做吧。因为观光署还未开训练课程，造成非本科系侨外生无法度出地自价。观光署预计明年毕业季进前来开课。记者综合报道。12月18就是国际移工日，有移工团体将飞去劳动部顶前，要求官方都要重视私人的中人，免甲因的聘用许可不收，甚至是另外收钱的情形。劳动部强调讲，今年已经处理超过2800件的申诉，而且用专案来稽查，希望会当减少类似的情形。杜绝中介插手！杜绝中介插手！大声化考核，希望劳动部注意私人中介强靠移工，聘请许可这文件情况。所以移工团体利用12、18国际移工日进前的假日，到劳动部来定情，要求官方来重视私人的中介强靠移工，聘请许可这文件乱象。But until now, not all migrant workers hold these documents, and majority of us are not even aware that we have
EP and TP and how important these documents are. 移工团体指控私人中介长期以保管为理由扣留移工的聘请物件，借此向新的头家、新的中介来讨买工费、文件费，移工也被迫支付这个费用赎回文件。很简单一件事情，就是说落实该谁的文件就放在谁手上，不要再让中介非法扣留，并以此来剥削移工了。今天我们提出非常简单、非常具体的诉求，让中介从市场脱离。第一步就是移工的文件还给他。对此，劳动部强调，今年已经处理超过2800件申诉案件，文件拢已经向移工啊，也对中介收费的情形进行175间业者专案查查。正继续进行中，就有这个专案的访查来改善情况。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的当选人川普是继续公布伊新政府的人事，伊要派前代理国家情报总监格瑞尼尔来做总统特别任务大使。另外，川普告 ABC 新闻主播这个官司，即马电视台同意和解，而且要捐1500万的美金，予川普基金会甲图书馆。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伫当地14前后发文任命新政府的人事，点名管理社群网站真实社群的努尼斯出任总统情报顾问委员会的主席。努尼斯捌伫2018年做众议情报委员会的主席的时阵，表示 FBI 伫调查俄罗斯干涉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的代志的时阵，捌微表反川普。We do know for a long time that the Russians have been very interested in manipulating elections, manipulating the press. They're very good at propaganda. And so, I mean, that's what caused me a year ago to come out and criticize the intelligence agencies for the largest intelligence failure since 9/11 because of the lack of good intelligence that we were getting on Putin's plans and intentions. 川普伫声明表示，利用努尼斯会当针对美国情报款活动的效力甲正当性，向川普提供独立的评估报告。另外，川普嘛任命前代理国家情报总监格瑞尼尔做总统特别任务大使，佢讲有可能负责对北韩、委内瑞拉等等特定国家的政策。格瑞尼尔捌伫川普头一个总统任期做驻德国的大使，塞尔维亚甲科索沃的和平谈判的总统特使加代理国家情报总监。除了人事任命，川普甲美国媒体 ABC 新闻的诉讼嘛用1500万美金达成和解。法院的文件指出 ，ABC 新闻的主播史蒂法诺普洛伫3月访问共和党议员梅瑟时阵，针对女作家卡罗尔控告川普的诽谤案件，真侪解使用错误的字词，声称10几届，也毋过实际上陪审团裁定川普需要为性虐待负责，毋是声称，所以和川普生气提告。暂时 ABC 新闻同意和解，而且捐钱1500万美金，差不多代表4亿8700万，和川普的总统基金会甲图书馆。另外，还要支付100万美金的律师费用，和川普的法律团队。暂时 ABC 新闻嘛表示遗憾，认为和解是上适合的解决方式。国际新闻台是朋友。今年到底要结束，美国卫视线顶字典选出2024年的代表字 polarization 两极化。这个字典的编辑讲，这个词反映现此时美国社会伫咧政治、种族关系甲意识形态分裂的情形是真严重。World today is much more divided, very polarized. Because people are very polarized about what they think is going to happen. 2024年这个大选年，无论是资深的媒体工作者，或者是百姓，讲到时局上接用的字是 polarization 两极化。每个月线顶浏览量有1亿次的卫视线顶字典。根据数据追踪数字的超测甲使用量，算出来的2024年年度代表字就是两极化。这个19世纪初期对物理的偏振现象，偏攻击演变来的字。In this case, I will also say that polarization, it means division, but it's a very specific kind of division. I mean, the word division just means split, so that could be divided very closely. There are other words like tribalism, which means that people have sort of pre-existing ideas and ideals. 替选举做例，真侪美国的选民伫投票时，拢会甲敌对的阵营候选人打一个对国家生存会造成威胁的标签。美联社一份针对12万外选民所做的调查显示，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贺锦丽支持者10位当中有8位对川普的观点非常或者是正烦恼。另外一边也同款，共和党川普阵营的支持者10位当中有7位对贺锦丽是同款的态度。
年尾国家字典选出的年度代表字，毋但是使用度上悬的，佫会当体现时代的精神甲流行。12月初，英国古典字典公布的年度代表字是 brain rot 脑腐，形容伤过接触邋里邋遢的网络内容，致使心身或者是智力恶化的情形。研究字典是选出明星、网青、导演组等社群媒体的意见头人爱用的 manifest， 显明证实这个词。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今仔日国际上还佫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的团队已经邀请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参加就职典礼。根据 CNN 的报道，就算中国也未正面回应，不过有分析家讲，这个邀请应该放伫咧川普用手段和对手杀无的时阵来观察。根据法新社的报道，英国去年签署 CPTPP 入会议定书，即嘛正式成做第12个成员国。这是英国脱欧以来上大规模贸易的协定。英国政府预估加入 CPTPP， 每一年可能会当为英国的经济带来20亿英镑，差不多代表820亿的效益。过来看以色列驻多比林大使，过去要互叫转去，因为爱尔兰各方面决定承认巴勒斯坦国。以色列外交部15以爱尔兰政府实施极度反以色列政策为理由，宣布把驻爱尔兰大使馆关起来。爱尔兰总理哈里斯回应讲，伊对以色列的这个决定是感觉真遗憾。镜头转来咱国内，伫高雄有民众去菜市啊买咸圆仔，要转去厝邻煮，不过一个路顶尔煞哔哔啵啵，扒开一个看，这圆仔内底包的竟然是玻璃珠啊！这个犯人是紧美出面来解说，伊讲因为迄当阵伤过无闲，无注意到人客摕到边仔的散不露。所以卫生局嘛表示，有派人去稽查，看敢有违规的情形。用手伫咸圆仔烫一个，烫出来毋是肉啊，是玻璃珠啊。当这要到啊，高雄北新生就是到总营一个传统市场的档啊，买一盒咸圆仔转去，结果路顶煮发现无啥着。要煮嘛，他就煮了4颗，就放下去以后，因为它外面是保丽龙的那种材质，所以一放下去它就。预热就融化，起了一堆泡泡，然后一捞就4颗蛋就跑出来。咸圆仔做出玻璃珠啊，后面就拢讲起，有网友提起可能是摕到是无样品，也不过原包装并无注记是样品。民众登去档啊，高中生活一盒摊上15回应，迄天是5回一场，已经伫样品打漂头，避免类似的状况搁发生。他拿起来，然后他直接拿袋子，他装上去熟客，他就那个帮我收起来。然后我们那时候还很忙，东西新鲜的我们再放在冰桶里面，招牌样品让大家知道我们已经开始卖咸汤圆了。摊商解释，咸圆仔是肉啊，惊商品放到中昼会歹去，所以伫档啊只放黏头甲玻璃珠啊做样品，也毋过样品伤真啊，想想看实在歹分出真假。也有重量，看起来是很逼真，但它上面有写个样品，所以它如果没贴，你会拿错。会。煮之前也要说，先去摸摸看，闻闻看，再来去。做料理，就惊消费者买唔到，可能造成老大人也是囡仔食落去，恐惊造成危险。高雄市卫生局协报了后表示，样品应该甲真的食物隔开，避免民众摕唔到、食唔到，会派人到档下稽查，若发现违规状况，会依法规范。记者做报道。伫阿里山森林铁路，想袂到有旅行团竟然是带头违法，因互游客行入去这铁轨路内底。落尾树，这个游客为着要翕相，火车内啊，甲伊饲大巴，竟然也是阁无咧休。落尾树伊的骹全去火车弄转去。经过调查，这间旅行社违法已经毋是头一届啊。即马县府毋但要甲伊裁罚，嘛禁止这间旅行社伫咧1年内袂当阁入去边越线。查某游客徛伫铁轨路区翕相，阿里山小火车列车驾驶由警示声事件，由原无插咧翕相，互小火车为后壁弄着摔伫涂骹。边仔游客惊甲大声叫，轰弄着的女主倒伫铁轨路边，好佳在只有倒骹骨头支起，无生命危险。你都不要动哦，好，你不要动，没事没事哦，好可以动了，你没怎样吧？他吓到了啦，吓坏了。
代志就发生伫14阿里山林体甲文资处表示，游客违规弄入铁基路区，互列车压着受伤事故，是由桃园的梦想国际旅行社带团，进前也捌带团违规行伫林体铁基路的前区，即摆搁带团行伫铁基路，搁放任拖员伫铁基路区翕相，会禁止这个旅行社申请进入明源线1年，搁追究甲查处旅行社。我们认为他没有严谨的顾好他自己的团员，放纵他们在铁轨里面侵入铁轨，然后撞击火车，就是严惩跟重罚。发生小火车的碰撞事件，感到很抱歉。出团都会宣导安全事项。火车进站的时候，包含团员也有提到就是领队也有在喊声要后退和远离火车。针对团员弄入铁基路区，互列车压着受伤的事故，旅行社感觉真失礼，也强调后手会加强领队教育训练，出团旅客安全管制。有关违规前科的部分，后手也会进行内部调查。记者综合报道。过来看台南东区有一间庙，14的时阵闹热，因为透早5点就开始温装，沿路弄鼓放炮，真侪人是拢去吵起来。到下晡，佫造成附近大塔车引起民怨，市府电话是接袂离。环保局讲现场去查是无违规，嘛有看到。也那庙这边嘛有出面回示咧，嘛感谢民众体谅。落雨车甲破车虽然是真闹热，却是伫天尾跟5点出现，互居民气甲上网路面。住伫附近的居民嘛出来赞声，表示真差。台南东区一间公庙举办12年一考的庆典，有将近30间庙做伙参与，大量的灯头甲庙会人员，14天尾跟5点起叫示警，吵到未将搁伫困的居民，但嘛有民众感觉久久一摆会使体谅。5点加热啊，就安遮会啊，就遮会啊。遐尔早开始，才吵到你咧困。嘿啦，吵到我没有啦，头家进来，头进来吵着。警察伫路口指挥交通，除了噪音扰民，要暗仔电头甲车流相拄的时阵，佫造成塞车。市府接到上百通的投诉电话，庙方透早回息咧，表示有一个甲卡来抗议的民众说明。在睡梦中被吵醒，当然会很不舒服啊。那就大家将心比心呐，有跟他们稍微沟通，也就电话就渐渐比较减少，进行现场的劝导及改善。那并无明显违规情事，后续我们持续会将针对这个环境卫生跟烟火相关的违规情况进行搜证，后续如查有违规者，将进行依法告发。庙方坦白参与活动的庙真济，较歹约束。环保局表示，民众投诉的噪音问题，稽查小组伫现场有随看到，目前无明显的违规。但部分市民嘛表示愿意尊重宗教文化，但嘛希望庙爱约束达地，唔通互庆典影响民众的生活，失去原本的意义。记者陈环宇、陈显坤台南报道。有关环保的消息，咱来看，昨昏伫台中有一场反空污、抗暖化活动，要求台中火力发电厂伫咧2028年年底进前，莫阁兴涂炭来发电。要那台电是讲，减轻涂炭，都要考虑全国用电，一步一步来，毋是孤看一间电厂。天气冷叽叽，也毋过也是有400位民众昨个下昼到台中市议会广场参加反空污、抗暖化活动。因伫草皮排出2008中火无炭的字样，要求中央政府应该爱伫2028年底进前，就终结中火烧炭，袂当等到2034年才无炭。其实我们一期燃气上线之后，再加上中家电厂，再加上深度节能的政策啊，台中火力发电厂其实不需要等到2034年才能无煤我们其实可以提早那个时程，在2028年就可以完全无煤。活动也邀请各种党政治人物出席，希望透过跨党派调解合作，以本会期会当通过2028无炭中火新版主决议。因为立法院原本的2035无炭中火决议文已经无符合全球减碳的趋势。官员认为，根据政府公开资讯显示，中火无炭提早到2028年完全无问题。台中市府也认为可行，也毋过台电强调减碳爱顺序渐进，也袂当只有单一电厂。减煤应该是要用全国的尺度去看，所以你台中减了，但别的地方也要减，所以别的地方当时减下来减少台中的，让台中的那个几号1到4号的煤可以够下来，必须要再等到它第2期的基础上来之后，才能够陆续再去减。
台电表示，最近几年减碳量已经达到70%，台中电厂用碳量也减少600万吨。减碳是全国性策略，袂当搁要靠其台厂进驻，搁爱排管市来弥补供电空棚替台中补电，安尼真无实际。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有上新的研究发现讲，若伤大颗有代谢症候群的患者，糖尿病风险是一般人的6倍。为着要提升民众健康的意识，卫福部今年头一届办理奖励活动，即届有3000多人报名来参加。透过专业的指导，有超过50%的人目前拢有改善。40多岁啉酒者是伫咧厝接案的自由工作者，平常时想要食什么就食什么，体重一度称到78公斤。健康检查报告也拢是红利，互医师警告讲已经得到代谢症候群。后来伫诊所，医师建议他开始3顿定量，也培养路跑的运动习惯。无想到1年内，伊就成功的减重10公斤，并且身体也变健康了。我的衣服就是我有从 M 到3L 的尺寸都有了，所以我就觉得我的衣服已经有爆量了，我不想再买衣服了，所以先把自己减下来吧。卫福部国健署讲，大颗加代谢症候群是慢性病的高风险因素。为了协助民众远离代谢症候群，今年头一摆举办奖励活动，提升民众健康意识。总共有2800间的诊所，大约3700位民众参加。伫专业人员指导下，互民众养成运动习惯。食物件减少油、盐、糖。也有钙粉加薄冰糖，结果显示有超过50%的参加者血压、血糖、血脂这3个指数拢改善，将近500人已经成功脱离代谢症候群的风险。代谢症候群刚刚提到了，它会导致糖尿病的病人可能我们大概可以有6倍的风险啊，那脑中风大概是有2倍的风险啊，所以我刚刚提到它跟我们慢性疾病有极相关性，所以呢，如果能够在早期的在代谢症候群这边能够阻断，那就可以避免这个疾病的产生。国健署呼吁民众维持健康生活习惯是袂使停的。全全台已经有27万民众加入代谢症候群的防治计划，是要做好头前的健康管理，就是降低身体负担，减少以后发生心血管疾病甲断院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长期关心医港议题，民间团体甲病院合作推出外籍看护实地照护的教材。这个教材有华文、印尼文、菲律宾文，还有越南文，这4种的语言，会当互外籍看护用家己的语言来学这知识，希望会当互照护的体系变甲更较周知。册内底用印尼文小解失智症是啥物，佮整理要安怎甲失智症患者互动的资讯。这是长期关心医港的民间团体140所推出的外籍看护失智照护的教材。民间团体表示，平均每5个失智症患者都有一个是由外籍看护照顾。外籍看护是台湾长照系统重要的人力之一，不过因煞常常面对着语言未通，伫照护沟通拄着问题嘛，唔知要安怎。这些痛点就是，哇，这可能师长的情绪起伏，不知道该怎么照顾，不确定症状为什么会这样，或者是那我要如何应对？那这些其实都是从移工非常非常需要的部分，也是现在台湾目前比较缺乏的。根据卫福部推估，台湾65岁以上失智症人口，伫113年已经达到32万人，120年会达到47万人。未来失智照护的压力定定会愈来愈大。台北市联合病院失智症中心的主任表示，目前国内并无提供完整的教育资源，互移工去学习要安怎照顾失智症的老大人。这个教材会使帮助移工，互因熟悉失智症。第一个部分当然是他的这个基本的对失智症的认识，去了解失智症。那第二个部分可能我们就会谈到沟通技巧。第三个我们其实也关注这个移工的心理的这个稳定。那我觉得这3块其实都是有助于稳定我们照顾人力的这个心理的样态。主任表示，这款教育资源会当提供外籍看护照护的资讯加心理上的支持。这个照护教材除了有中文、印尼文、越南文、菲律宾文4种版本，民间团体也甲病院合作翕双语的教学影片，这款资源拢放伫线顶免费提供，希望会当互无共语言背景的照护者学习，提升失智症家庭的照护能力。记者中间的柯秉哲台北报道。来看，伫桃园龟山有一栋左界洋楼，已经有要100年的历史。从2016年开始，就有一定关心古厝的人，因拢会来整理这栋洋楼。昨晖因是特别办民谣念歌的活动，
希望透过音乐传领大家踏入古厝，了解在地故事，珍惜咱分属边各种的文化资产。天仙家我阿婆，大声变歌将心抱。手担月琴演唱老仙婆游天庭，台语民谣念歌歌唱张雅纯，伫2019年对国宝级艺术杨秀卿学念歌。这首歌是张雅纯伫艺术过身了后，望见老师念歌的模样所写的。礼拜特别来到有98年历史的左甲洋楼演出。张雅纯表示，希望会当伫遮有历史意义的所在，互少年一辈的人熟悉台湾的民谣甲念歌。老仙婆游天庭，迄是一个念歌，可能真侪少年可能无机会去听念歌，我嘛想要用即个机会唱即个念歌，互大家听看卖哦。这届月琴民谣音乐会结合小米的观念，伫现场大家会当分享家己无需要的物件。长期关注左甲洋楼保存修复的民间团体表示，希望透过活动，互更较侪人知影爱珍惜万项物件，就亲像古厝、传统歌曲甲文化，拢需要大家做伙来重视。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说，所有的东西，假如它的历史场景不见了，你只能用一张照片在讲说这边曾经有什么东西。那只有现场还在，它只要还在，就能够讲得非常多的故事。民间团体表示，未活100年历史的左甲洋楼，代表过去桃园龟山这个所在的建地，因自2016年开始参与保存的工作，即马古厝厝顶放甲真严重，面对抢救的危机，希望透过活动导览，互更较侪人来了解这个宝贵的所在。另外，歌手张雅纯也分享，伊认为民谣念歌就哪亲像古厝、古早物，属于较早的物件。希望大家若用无同的角度来欣赏，其实会产生无同款的感情，进一步来了解这寡文化资产的价值。记者张家嘅林玉凯桃园报道。来看台湾国际纪录片影展，为12月份一直到明年的2月，这一届是特别选出包括台湾、法国、德国得奖的纪录片。伫咧家己新港来放映，希望民众透过纪录片来了解即马国际社会当咧关注的各种议题。为高雄镇报名参加影展的民众，专心听主办单位来小改要放送的纪录片。嘉义县新港文教基金会邀请台湾国际纪录片影展来到新港放纪录片，要互在地民众了解国际社会多元的议题。10部拢是得奖的影片，嘛拢足好看的，啊，甲阮台湾人或是甲这世界拢有关系，所以阮希望讲，甲这影片的，会当搁较侪观众看到，啊，毋是伫大都市内底尔，无共的所在，较细的所在嘛拢会使。会当提高大家对这方面的纪录片的迄种视野，看较济，看较开，了解较深啊。除了放送影片。台湾国际纪录片影展，阁有邀请拍纪录片的导演，甲大家做伙讨论影片的主题。基金会表示，较早新港在地嘛有2间电影院，一个时代拢有看电影的基地，希望这个影展会当有更较侪乡亲来做伙参与。伊拍的片真有意义啦，吼，有足侪方面多样化的物件，较早的试验拢无啊啦，吼，所以讲今日有对这个机会。会当直接和大家分享咱最有意义的纪录片。想要看 TIDF， 一定要跑到台北，对，所以就是看到网络上有这个消息，就觉得就是虽然也没有很远啊，就是一定要过来看，要不然就是总比去台北好。这是新港乡头届举办这种纪录片影展，基金会表示，影片的议题真多元，为12月开始一直到2025年2月，计共有9场纪录片放送的活动。希望互新港有无共的文化体验，嘛培养少年囡仔关注国际议题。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文化部甲教育部做伙推出一个文化体验的教育计划。今年由台南生活美学馆，还有7个县市的学校做伙来举办，引起学校内底甲囡仔认捌在地文化，嘛提供舞台，或者学生展现因学习的成果。
学生班子好乐秀三生，喜成满固定角色，嘛到位念4句人庆贺。囡仔搬戏真有班，甲传统话台戏做老家的气氛展现出来，艺术是真正新明星。这回担任小型歌剧团去校园教囡仔歌戏的身段甲味觉，兼戏剧背后的意涵，互因徛起伫舞台顶呈现学习的成果。表演的时候会有很多台词不会，所以就是要慢慢去学习。表演完的时候，我感到很兴奋，因为我克服了这个困难。之前我对歌仔戏完全没有兴趣，但是上完课之后我就觉得很有趣。我也希望这个传统文化能够继续下去。bản身对咱的心灵的敬仰，这个传统戏曲代代相传，要有小朋友知影这个歌戏的水。另外，剧团利用光影的戏红仔配合在地故事剧情，让学生学习操作戏红仔兼开喙讲台语。像安尼文化体验教育计划，107年文化部参教育部就开始咧推测。今年有台南生活美学馆整合中华以南7个县市学校合作，继续辅导14组艺术团，入去校园教囡仔练捌传统文化，嘛启发因艺术的创作力。我大部分所以尽量用台语来上课。我觉得在课程里面，孩子学会讲一部分台语关键字，我觉得很棒。这些的体验呢，都是在正规的教育课程，让孩子自然的来接触。成果发表会除了有动态演出，嘛有团体设金门安古粿甲平湖泥布的单位，互大家体验无共地头来遮分享在地文化。台南生活美学馆讲，未来会招更较侪老师，斗阵甲本土文化向下挺进。记者宋台南采访报道。来看中华鹿港的历史建筑西晋叶古厝，今年因为拄到地震，也有落大雨，天井是全咧崩起。因的家孙甲文史工作者就批评讲，这间厝2009年就已经登录做历史建筑，不过到今政府是拢还未来修理。也若文化局是讲会请专家去现场了解，看敢会当先固定，也若未来嘛会争取经费来修理。礼拜四的大厅看到是几涂骹破遐甲倒落来条啊！彰化县鹿港镇历史建筑西晋叶古厝，今年拄到强烈地震甲几礼拜大雨，原本真悬的楼子出现落落来情形，四家第33代后人四古窑，每工来烧香祭拜，拢烦恼讲头壳顶会有物件落落来无，真无奈。可惜是可惜啊，反正东西就是会坏呀，尽量保持它的原状啊，就是尽人事啊。鹿港四甲是清代中期地方有钱有知识的人士，捌伫当地开设西晋叶商行，以此为名古厝保存历史的建筑。门厅内底有通风采光用的楼子，使用的项目数量是台湾传统建筑内底上多。四甲后代希望会使保留传统民居的建筑，主动提报了后，伫2009年登录正式历史建筑。文史工作者讲，登录到即阵15年，无看政府修复。甲当地相关是历史建筑的迄册别踪，早已经修复转型正做工艺展览馆来比较，西晋叶古厝是愈来愈破旧了。15年都没有动，没有动。你看以前都很完整的这些雕花，到现在都掉了，屋顶也垮了，梁柱也断了所以说再不整修的话，哪有一天可能就是像这一堆土一样，整个都变成一个灰灰。损坏状况是不是有更加严重的一个状况我们在请专业学者去判断那如果说有需要做紧急必要的一个加固修缮的话那我们会紧速来处理这样子。彰化县文化局讲，修复计划对2019年开始进行，到今年4月向文化部申请修复工程经费，也佫无得到补助。最近会请专家学者来勘察，评估是毋是需要赶紧来修理，也会继续向中央争取，赶紧互古厝恢复风貌。记者综合报道。为着物件会当永续循环来利用，高雄市环保局成立16年的木工厂。甲民众因买下家具、甲脚踏车等等的物件，甲因修理佮翻新过，而且引进新的工艺技术，或者家具会当有新的生命，继续来使用。这除锈完喷漆上去就算新的了。
对一堆零件内底找到适合的椅垫啊，老经验的师傅甲废弃的脚踏车对车台到挡皮啊，拢总翻新过。因为工过真无简单，一工简单会当翻新2台尔。整理过的脚踏车价值才新车的1/3。无斟酌看，阁看袂出伊自本是中国的。这款再生脚踏车，简单是今年就卖超过100台。总家己等去甲当做是歹体啊处理，互盖无彩。所以环保局才有这个想法，讲是毋是这个脚踏车咱甲回收转来，甲伊做一个简单的修复。你可以把它做成简单化了，可是它就失去它的美感，这就是它原本的那古早味的那种样子。除了脚踏车，伫咧环保局别工场上介多，要是各种的家具，废弃的檜木器菜图，门着歹骨啊地去，期间收集废弃的檜木器擦掉，准备要甲菜图恢复到自本的模样。期间讲家具要翻新，其实无好做，有一寡形体比较较旧的，因会用镭射雕刻，互家具看起来较无共款。伊的形体甲伊的设备，拢会较甲即马现代家具有一点仔距离啦。阮会尽量修复，互伊甲即马的家具会较接近。高雄市环保局统计，左营甲主管2座家具再生木工场，一年会当翻新上1000件的家具甲脚踏车，收入140万。目前逐个月会定期开放旧家具再利用，嘛互因有新生命。记者邱朝阳高雄报道。天气报你知，咱来看今仔日各地温度。北部地区上低14度，上悬18度；中部地区上低13度，上悬20度；南部地区上低14度，上悬21度。东部地区上低14度，上悬21度。咱来看外岛地区，11度至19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